一次租房。不是妹妹，你这房子和图片上看一点都不一样啊！这，哎呦，你不知道，那房子老抢手，咱来路上就给订出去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小区户型都一样。你这不纯属引流吗？而且这房黢黑呀，一点都不亮堂啊！那你要这么呢？亮堂，我把它晒了，但是而且这门也不行啊！你瞅瞅我刚刚是不是那？你看，哎呀，光打上了都。姐姐，我手搁这垫着呢。不是你手放那干啥？我嫌脏，我擦！咱这卫生间都新装的，老好使了。你看这个，哎，这，哎，好使。我也还行，就是没空调呢，有点热死。咋没有空调？你往后看。哎呀妈，这玩意儿能用？这咋不能用啊？你看，叮，嘘，别闹玩呢。这屋有空调，你看。地震多啊！你快关了吧，这拖拉机嘟嘟嘟嘟的，不太想租了。姐别，你房子换新，空调也换新的呗。这个美的先进感空气机就不错，它由空调模块和专业健康空气模块组成，集空调冷暖控湿、专业净化除菌、新风功能于一机，制热制冷速度快，冷风不直吹，非常舒适。在家时刻都能享受到健康舒适的好空气。我有一个客户前一阵刚换了，可好用了。哎呀，感觉还不错，贵不贵啊？现在美的空调有以旧换新的活动，无限品牌免费拆机，换新空调最高可抵1000块钱。换空调趁这个时候赶紧入手吧。你这房子那么便宜啊？你等我给你争取一下啊，等着啊！我跟你说，她是我亲姐，这价你必须得给我降啊！我不同意，我一会儿降价。姐，打电话呢？可以那这手机是谁的呀？哎呦，里头还有个座机。真简单，有人我跟你说，你以后你租人房子，你有事你就找我，随叫随到。哎，妹妹，咱家这马桶坏了咋整啊？找谁？老早辞职了，够公事。